国家主席习近平周五在北京以视频方式出席上海合作组织成员国元首理事会第21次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今年是上海合作组织成立20周年，习近平表示，过去20年是上海合作组织蓬勃发展的20年，为构建新型国际关系和人类命运共同体作出重要理论和实践探索。习近平强调，我们要坚定制度自信，绝不允许外部势力以任何借口干涉地区国家内政，把本国发展进步的前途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解决国际上的事情不能从所谓实力地位出发，应该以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为遵循，坚持共商、共建、共享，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习近平表示，过去20年是国际格局持续演变、全球治理体系深刻重塑的20年，也是上海合作组织蓬勃发展、成员国互利合作硕果累累的20年。20年来，上合组织始终遵循互信、互利、平等、协商、尊重多样文明、谋求共同发展的上海精神，致力于世界和平与发展和人类进步事业，为构建新型国际关系和人类命运共同体作出重要理论和实践探索。我们共促政治互信，开创结伴不结盟、对话不对抗全新模式。我们共护安全稳定，率先提出打击三股势力，构筑起守护地区和平安宁的铜墙铁壁。我们共谋繁荣发展，推动区域务实合作向纵深发展。我们共担国际道义，就弘扬多边主义和全人类共同价值发出响亮声音。习近平表示，今天上海合作组织已经站在新的历史起点上，我们应该高举上海精神旗帜，在国际关系民主化历史潮流中把握前进方向，在人类共同发展宏大格局中推进自身发展，构建更加紧密的上海合作组织命运共同体，为世界持久和平和共同繁荣做出更大贡献。为此，习近平提出5点建议：走团结合作之路，走安危共担之路，走开放融通之路，走互学互鉴之路，走公平正义之路。习近平强调，我们要坚定制度自信，绝不接受教师爷般颐指气使的说教，坚定支持各国探索适合本国国情的发展道路和治理模式。我们要支持各自平稳推进国内选举等重要政治议程，绝不允许外部势力以任何借口干涉地区国家内政，把本国发展进步的前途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一时强弱在于力，千秋胜负在于理。习近平强调，解决国际上的事情不能从所谓实力地位出发，推行霸权、霸道、霸凌，应该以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为遵循，坚持共商、共建、共享。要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反对打着所谓规则旗号破坏国际秩序、制造对抗和分裂的行径。要恪守互利共赢的合作观，拆除割裂贸易、投资、技术的高墙壁垒，营造包容普惠的发展前景。让我们高举上海精神旗帜，不忘初心，砥砺前行，沿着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人间正道，开启上海合作组织发展新征程。外界注意到，习近平在讲话的一开始就强调了上海精神。作为创始成员国之一，中国始终以理念和行动不断丰富上海精神的时代内涵。2013年以来，习近平主席每年出席上合组织峰会所提出的一系列重要倡议，均获得各方积极回应。从系统阐述发展观、安全观、合作观、文明观、全球治理观，到倡导打造团结互信、安危共担、互利共赢、包容互鉴的典范，再到呼吁构建卫生健康、安全、发展、人文4个共同体，携手构建更加紧密的上合组织命运共同体理念深入人心。每一次习主席的重要的讲话，其实对于上合的发展、开拓新的合作领域、应对当前挑战，都指出了明确的方案。尤其是现在在100年未有之大变局的背景之下，习主席对于未来上合组织发展所提出的重要的方案，中国的智慧将是这一次大家所关注的重点。这一次的讲话不仅仅是中国谈中国如何来看上合组织的发展，而是未来上合组织乃至区域乃至全球共同发展、建立人类命运共同体应有的一些发展的方向和一些基本的因素。
务实合作也是讲话强调的重点之一。习近平提到，应对新冠肺炎疫情仍是当前最紧迫的任务。他表示，中方迄今已向100多个国家和国际组织提供将近12亿剂疫苗和原液，居全球首位。中方将加紧实现全年向世界提供20亿剂疫苗，深化同发展中国家抗疫合作。观察指，习主席的讲话亮明了中国的清晰态度：新冠疫苗不是地缘政治工具，而是国际公共产品。此外，在建议走开放融通之路中，习近平提到，共建“一带一路”是各国共同发展的大舞台。我们要推动共建“一带一路”倡议同各国发展战略及欧亚经济联盟等区域合作倡议深入对接，维护产业链、供应链稳定畅通，促进各国经济融合、发展联动、成果共享。实际上，在“一带一路”建设的推动下，近年来上合组织在基础设施、农业、能源等领域的务实合作都迈上新台阶。正如习近平此前强调，大家一起发展才是真发展，可持续发展才是好发展。当前的中国尤其强调的是抗疫的重要性，也是因为在抗疫的基础之上，才可能实现地区经济的发展。对于各国来说，在应对疫情得力、取得积极成果的这种基础之上，才能够实现经济的复苏和区域经济一体化的进一步的发展。所以呢，明确当前我们行动中的一些重要的任务，包括短期和中长期的目标，将是这一次上合会议中国试图进行的议程的引导，也希望各国能够与中国相向而行。为配合习近平主席视频出席上合峰会，王毅国务委员兼外长作为习近平主席特别代表，在塔吉克斯坦杜尚别现场与会。2001年6月15号，上海合作组织在上海成立，它是由中国参与创建，以中国城市命名，秘书处设在中国境内的永久性政府间国际组织。创始成员国包括中国、俄罗斯、哈萨克斯坦、吉尔吉斯斯坦、塔吉克斯坦、乌兹别克斯坦。20年来，上合组织从最初的6个成员国到今天的8个成员国、4个观察员国、6个对话伙伴，这个世界上幅员最广、人口最多的综合性区域合作组织，已经成为欧亚地区和国际事务中重要的建设性力量。值得注意的是，成立20周年之际，上合组织又将增添新鲜血液。此次会议提出赋予埃及、卡塔尔和沙特上海合作组织对话伙伴国地位的倡议，启动接受伊朗成为上海合作组织成员国的程序。习近平在讲话中也提到，相信不断壮大的上合大家庭将同世界上一切进步力量携手前进。另外，上合组织今年还在会徽旗帜基础上增加一个新的官方标志“会歌”。会歌将首次在上合组织元首理事会会议的会场上奏响，将成为上合组织坚持维护和平、安全与稳定、促进共同发展的鲜明例证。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国家主席习近平今天以视频方式出席上合峰会，并发表重要讲话。那么，管先生，您对此有何解读呢？好的，主持人。那么今年呢是上合组织成立20周年，那这是在重要时间节点召开的一次影响深远、意义重大的多边峰会。那么今天呢，中国最高领导人在重磅讲话的一开场就开宗明义，期待同各位同事一道回顾本组织光辉发展历程，展望未来广阔发展前景。那回顾和展望是这篇重要讲话的2大主题词，也可以说呢，这也是本次峰会承前启后、擘画未来的2大主题词。那么，回顾上合之路，习近平在讲话中再次总结阐释了上海精神。我们也都知道，上合组织它的起点是在上海，最初呢，成员国是5个。那这20年来，上合组织之所以持续的发展壮大，上合大家庭不断有新的成员加入，上合组织的生命力与影响力持续在增强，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上合成员始终秉持并且发扬光大这20字的上海精神。那么上合组织它的发展历程取得了哪些具体成果呢？习近平以4共，也就是共促政治互信、共护安全稳定、共谋繁荣发展、共担国际道义来全面总结。我个人理解，这4共是上合组织成功的基因密码。习近平讲话中特别列举的结伴不结盟、对话不对抗模式、上合速度与上合效益等等，这些呢都是上合成员构建新型国际关系和实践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的具体的成果。举个例子，上合曾经同时希腊、印度以及巴基斯坦作为正式的成员。那么众所周知，印巴是西方政治
语境中的地缘政治对手。两国走通从上合对话伙伴到观察员再到正式成员的升级之路，那这本身呢就是上合组织它的生命力与吸引力的体现。而上合为印巴提供直接对话平台，对两国管控分歧、对维护地区稳定都有建设性、机制性的积极作用。今天习近平在讲话中呢也谈到，本次峰会也已启动接收伊朗为成员国的程序，吸收沙特、埃及、卡塔尔作为新对话伙伴。20岁的上合走在持续扩容的道路上，相信呢这条路会越走越宽广，越走越有希望。因为呢，在擘画上合组织的未来之路时，习近平的前瞻性建议确实是激动人心的。就上合组织未来发展，习近平提出5大建议，强调上合要走团结合作之路、安危共担之路、开放融通之路、互学互鉴之路、公平正义之路。那么在您看来，这5路意味着什么呢？可以这样说，那么未来走通这5路，上合组织就一定是走在越来越有广阔发展前景的正确道路上，一定会成为构建新型国际关系、推进人类命运共同体的地区实践典范。那未来呢，上合组织也必将继续向世界贡献更多具有借鉴启示意义的上合方案与上合经验。谈到走团结合作之路，习近平特别强调要把稳上合发展方向，坚定制度自信，绝不接受教师爷般颐指气使的说教。那国际教师爷都是谁？大家呢有目共睹。以结伴不结盟、对话不对抗模式作为行为准则，那这本身就是传统多边组织的艺术。所以习近平强调要坚定制度自信，国际组织模式呢绝不可能只有一种。美英澳刚刚炮制所谓最新的3边安全机制，但是呢它的矛头就是在指向中国，就是要搞对抗。但是呢美英澳机制一出来，反倒是法国先炸了，立马取消在华盛顿要举行的一场外交庆祝会。因为呢这3边机制首当其冲是把法国和澳方早已谈妥的400亿美元的潜艇大交易给作废了。那么作为上合成员的组织，它的自信强化了，在平稳推进国内政治议程的同时呢，也会获得多边组织的更加强有力的支持，那自身的政治稳定呢当然就更有保证。所以习近平特别强调，绝不允许外部势力以任何借口干涉地区国家内政，把本国发展进步的前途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相信这几句话一定会获得其他成员国元首的广泛认同与强烈共鸣。要把握自身的前途命运，很大程度上取决于外部环境的民主化，尤其呢是在100年未有之大变局下，又逢新冠疫情，那么世界进入到动荡变革期。所以呢，习近平阐释上合未来5路的最后一条，就是要走公平之正义之路。他特别指出，解决国际上的事不能从所谓实力地位出发，推行霸权、霸道、霸凌。那么从实力地位出发，后果必然是谁拳头大，谁就说了算。那么实力地位说是谁炮制的呢？是谁在信奉这一套呢？全世界都见证了这一幕。年初在安克雷奇，在中美高级别对话会的开场，中央外事办主任杨洁篪明告美方对话者布林肯与沙利文，你们没有资格说基于实力地位对话，中国人不吃这一套。相信上合成员也会有底气说上合人不吃这一套。好的，谢谢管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管理机构周五上午正式揭牌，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进入全面实施、加快推进的新阶段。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副总理、粤港澳大湾区建设领导小组组长韩正出席揭牌仪式并讲话。韩正指出，建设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是习近平总书记亲自谋划、亲自部署、亲自推动的重大决策。习近平总书记多次亲临横琴考察，为横琴改革发展把舵定向。党中央、国务院亲切关怀横琴发展，在粤澳两地和有关方面共同努力下，横琴从一个边陲海岛变成开发热岛，开放前沿，经济社会发展取得显著成绩。韩正强调，今天的揭牌仪式是合作区的历史性时刻，合作区建设从此进入了一个全面实施、加快推进的新阶段。希望合作区牢记初心，大力发展促进澳门经济适度多元的新产业，为澳门长远发展注入新动力。
注重民生优先，努力为澳门居民在合作区学习、就业、创业、生活提供更加便利的条件。坚持开放包容，积极探索两地规则衔接、机制对接，着力构建与澳门一体化、高水平开放的新体系，加强互利合作，不断健全粤澳共商、共建、共管、共享的新体制，更好谋划新发展，展现新气象。李希、何厚华、夏宝龙出席揭牌仪式。澳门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贺一诚、粤港澳大湾区建设领导小组成员以及有关部门负责同志参加揭牌仪式。揭牌仪式前，韩正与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管理团队主要成员合影。揭牌仪式结束后，韩正来到横琴澳门新街坊项目考察。韩正指出，要以民生为本，创新社会治理和服务模式，创建生态宜居、服务完善、出行便利的澳门居民生活就业的新家园，为澳门居民提供舒适居住空间，支持澳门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周五上午，韩正还在珠海会见了前来出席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管理机构揭牌仪式的澳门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贺一诚。韩正充分肯定澳门特别行政区政府近期工作，对澳门特别行政区第7届立法会选举依法顺利举行表示祝贺。韩正说，这次选举取得了圆满成功，爱国者治澳原则充分彰显，是具有澳门特色的一国两制的成功实现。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的核心使命是促进澳门经济适度多元化，将为澳门经济社会发展开拓广阔空间，注入强劲动力。希望澳门用好这个平台，加强粤澳双方合作，创新体制机制，牢记初心，久久为功，推动合作区建设取得实质进展和显著成效。疫情防控是澳门经济社会稳定发展的前提，要继续毫不放松，做好防疫各项工作。贺一诚表示，感谢中央对澳门的关心和支持，将抓住重大机遇，用好支持政策，扎实推动澳门经济适度多元发展。夏宝龙参加会见。就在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管理机构揭牌当天，合作区管委会、执委会成员名单也终于正式发布。其中记者特别注意到，10位管委会成员中有5名来自澳门，包括出任主任一职的澳门特首贺一诚。而7名执委会成员当中，除了主要负责人由澳门特别行政区经济财政司司长担任之外，另外3名副主任成员也都来自澳门。以上的人员设置不仅体现了横琴方案明确的粤澳共商共建共管共享机制，也将为前海方案中提及的探索允许符合条件的港澳和外籍人士担任前海合作区内法定机构职务提供一定借鉴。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管理委员会由粤澳双方联合组建，统筹决定合作区重大规划、重大政策、重大项目和重要人事任免等。合作区主任由广东省委副书记、省政府省长马兴瑞、澳门特别行政区行政长官贺一诚共同担任。合作区管理委员会下设执行委员会和秘书处，执行委员会下设行政事务局、法律事务局、经济发展局、金融发展局、商事服务局、财政局、统计局、城市规划和建设局、民生事务局等9个局。合作区执行委员会是承担合作区经济和民生管理职能的法定机构，依法履行国际推介、招商引资、产业导入、土地开发、项目建设、民生管理等相关行政管理和公共服务职能，负责合作区具体开发建设工作。中山大学粤港澳发展研究院首席专家、广东省创新战略研究会会长陈广汉认为，健全粤澳共商共建共管共享的新体制是横琴方案的一大亮点。接下来，横琴将由粤澳两地共同组织开发，并且在开发过程中，澳门拥有较大的主导权。粤澳双方还将探索建立合作区收益共享机制，这是在推进粤港澳大湾区建设中进一步深化规则衔接、机制对接的崭新实践。我们看到有很多澳门的一些官员已经在里面了，希望可以就是澳门政府也可以把一些澳门的一些管理的经验模式都可以引进到横琴来，把横琴真正做到澳门居民的一个新家园。最大的突破就在于这种管理体制的调整，这种管理体制采用了一个议制制度架构下的一种治理模式。所谓的议制制度架构就是不同的制度体系，既有资本主义制度，也有社会主义制度。在这种制度架构下，怎么才能探索出一种共建共享的模式？这种探索可以为后续的这种跨区域协调发展提供一种制度示范。
在具体行业领域，创新理念在横琴的开发建设中也无处不在。就在周五，横琴粤澳深度合作区第一批营业执照和食品经营许可证第一张施工许可证正式颁发。此外，便利澳门居民办理澳门机动车入出合作区的新措施，以及新一批港澳医师横琴执业也在当天落地。在横琴发展的粤澳人士表示，横琴前海两大合作区在建设过程中将有更大力度、更深入的体制机制创新，在营商环境上充分对接香港、澳门自由港制度、国际市场规则体系以及高度开放的投融资体制。企业将把握历史性的发展机遇，积极主动融入国家发展大局。对于港澳两地的一些企业来讲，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推动作用。因为接下来包括澳门或者是香港的企业，其实在业务上面也可以安排在横琴或者是前海的一个发展。美国、英国、澳大利亚日前宣布建立三边安全伙伴关系，并开展核潜艇方面的合作。美国媒体称，这是拜登努力打造国际支持应对中国的重要一步。分析认为，美澳一旦在南太平洋建立起核潜艇巡逻，对中国无疑将构成威胁。中国外交部周四回应称，美英澳开展相关合作，严重破坏地区和平稳定，加剧军备竞赛，损害国际核不扩散努力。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国防部长奥斯汀周四在华盛顿与澳大利亚外长佩恩和防长达顿举行会晤。奥斯汀和达顿在会后的联合记者会上宣布，美澳将继续扩大军事合作，双方同意加强美国在澳大利亚的军事存在。达顿称，美澳会显著加强军事方面的合作，这将通过在澳大利亚轮流部署各种类型的美国军用飞机、加强空中合作等手段进行，从而深化两国在印太地区的联盟活动。就在1天前，美国总统拜登、英国首相约翰逊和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在线上会议中提出要组建一个名叫 AUKUS 的印太安全联盟。三国领导人还宣布，澳大利亚本土不会部署核武器，但美英将帮助澳大利亚在本土建造核动力攻击潜艇，并在18个月内确定澳大利亚未来发展核潜艇的最佳计划。英国广播公司评论称，若项目成型，澳大利亚将成为世界上第7个拥有核潜艇的国家。尽管拜登政府宣称此举不针对中国，白宫发言人普萨基也称，美国并不寻求加剧与中国的冷战。但路透社分析认为，美国及其盟友的举动无疑是在谋求反击中国日益增长的实力和影响力的手段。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周四回应称，美国、英国与澳大利亚开展核潜艇合作，严重破坏地区和平稳定，加剧军备竞赛，损害国际核不扩散努力。他们将核出口作为地缘政治博弈的工具，采取双重标准，这是极其不负责任的行径。有关国家应摒弃陈旧的冷战零和思维和狭隘的地缘政治观念，尊重地区国家民心，多做有利于地区和平稳定发展的事儿，否则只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关于澳大利亚海军将获得的核动力潜艇的具体细节。但澳大利亚金融时报报道称，英国可以直接参与帮助澳大利亚打造用于装备核潜艇的核反应堆。在此期间，美国海军也可能向澳大利亚海军斯特林基地部署弗吉尼亚级攻击核潜艇。而为美军部署核潜艇所打造的基础设施，也将有助于为澳大利亚建立自己的核潜艇部队铺平道路。美国动力网站分析称，尽管英国正在制造机敏级攻击核潜艇，但美国弗吉尼亚级核潜艇对于澳大利亚而言是非常有吸引力的现成选项。美英都可能以这2款核潜艇为基础，专门为澳大利亚海军设计一款新型号的核潜艇。核潜艇比常规动力潜艇的速度更快，在水下停留的时间也更长。动力网站报道认为，核潜艇的这些能力对于在太平洋上开展巡逻行动极为有利，并能以更短的时间抵达目的区域。美国智库战略与预算评估中心曾在一份报告中表示，从澳大利亚珀斯出发的美国海军核潜艇可以在南海连续巡逻77天，而常规潜艇只能巡逻11天。另外，核动力潜艇还可以执行常规动力潜艇的任务，包括反舰和反潜作战、特种作战、远程打击和情报收集。这个核动力潜艇它的这个性能呢非常优越，它可以说叫待机时间长，活动范围广，那它这个经营效果呢也非常的好，这个它的这个航速也非常的快，那所以说它能够在这个印太的广阔的海域呢，能够怎么样呢？这个长时间的活动很难这个被发现。那所以说，澳大利亚如果说它获得了这个核动力潜艇，
对在印太这个海域的这个相关国家的这个海上的这个安全，可能会构成这个潜在的这个威胁和挑战。分析认为，美澳一旦在南太平洋建立核潜艇巡逻，对中国无疑将构成威胁。一方面，核潜艇在水下潜伏的时间可以更长，航行距离可以更远，这就使其在亚太地区的活动范围更大。另一方面，核潜艇的排水量通常比常规动力潜艇的排水量更大，因此可以携带更多武器，提升了打击能力。美英澳三国呢，缔结新的这个三国这个军事同盟，可以说，特别是向澳大利亚了提供这个核动力潜艇技术了，可以说是司马昭之心了，路人皆知。显然就是了这个针对中国，因为这个拜登政府执政之后呢，继续把中国视为美国在亚太地区的这个头号战略竞争对手。同时要拉拢盟友，共同应对所谓的中国这个挑战。新加坡联合早报的报道分析称，澳大利亚决定发展核潜艇是冒险，犹如进入未知水域。澳洲向来反对核扩散，在事先没有公开辩论及给予警告的情况下，总理莫里森的宣布被指无视澳洲的政治禁忌，令国内人士感到意外。对外而言，澳洲今后与中国的关系将日趋恶化。澳大利亚前总理希廷在澳悉尼先驱晨报刊文，呼吁澳政府不要将该国绑在美国战车上。该文指出，美英澳宣布达成协议，将澳绑在美针对中国的战车上，严重损害澳主权，并将剥夺澳选择最佳政策的自由。一段时间以来，澳大利亚在反华的议题上一路狂奔，似乎比他的美国主子还积极，频频挑战中国底线，借口都是所谓中国威胁论。本月6号，澳财政部长弗赖登伯格发表演讲，敦促澳大利亚企业为澳中关系持续紧张做准备，采取所谓的中国加国际市场多元化策略，减少对中国的依赖。这一演讲被媒体解读为澳政府将加码对抗中国。澳大利亚金融评论报发表评论称，从上世纪80年代以来，澳大利亚经历的数十年经济繁荣得益于自由贸易、全球化和中国的崛起。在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和2020年新冠肺炎疫情危机中，都是来自中国的铁矿石进口支撑了澳大利亚经济。文章称，所谓的中国加战略实质上是中国减，试图为澳企重新设计一个没有中国的经济模式，这是在叫嚣实质性脱钩。澳大利亚新日报曾刊文指出，澳中关系紧张的根源在于澳自身的无知。澳大利亚有一个长期的问题亟待解决，那就是独立自主的外交能力。如果说澳大利亚不改变它对华这种威胁论的这样一个偏执的这个思维，中澳关系改善的空间怎么样非常有限。美英澳高调宣布组成新的印太安全联盟，试图帮助澳大利亚发展核潜艇。不仅是赤裸裸的核扩散行为，还抢了法国本已签署向澳大利亚出口常规动力潜艇的单子，遭到法国强烈抨击，批评美国出卖盟友。除此之外，美英澳另起炉灶，也引发五眼联盟另外2个成员国加拿大和新西兰的不满。西方国家的内部关系正变得非常微妙。中国常驻维也纳联合国代表王群周四在国际原子能机构理事会上发言，指美英作为核武国家，对澳洲这样的无核武国家发展军用核技术公然扶持，是赤裸裸的核扩散行为。王群表示，防止核武器和核技术扩散是不扩散核武器条约的宗旨，也是缔约国履约应尽的核心义务。美英作为上述条约的缔约方和核武器国家，公然帮助澳大利亚这一无核武器国家建造核动力潜艇，显然会造成核材料和核技术的扩散。这不仅有悖 NPT 的宗旨和核心义务，而且有损以 NPT 为核心的国际核不扩散机制及努力。王群强调，中方将密切关注事态发展，保留进一步作出反应的权利，呼吁国际社会共同行动，制止这种危险行径。其实中国这个代表这样的发言是非常正确的，特别核扩散问题是这个主要国家这个高度管制，而且这个是受到国际上大家共同遵循的。核动力潜舰是一个典型的战略性攻击武器。这个应该也是符合所谓的核扩散，因此，那对于整个核扩散国际的努力来讲，等于是说打了响亮的一个巴掌。这个对于国际未来推行这个军控乃至核不扩散，我认为这是一大挫折。
与此同时，美英澳组成的 AUKUS 三边安全联盟支持澳大利亚获得核潜艇能力，使得澳大利亚与法国海军集团原本签订的价值900亿美元、约合5789亿元人民币的核潜艇建造合同彻底告吹，给法国带来了巨大损失。法国外长勒德里昂怒批美国总统拜登如同从背后插法国一刀。C'est vraiment en bon français un coup dans le dos. Nous avions établi avec l'Australie une relation de confiance. Cette confiance est trahie. Cette décision unilatérale, brutale, imprévisible, ça ressemble beaucoup à ce que faisait M. Trump. 法国国防部长帕利表示，正研究各种方法减少承建商的损失，不排除要求澳洲赔偿。法国驻美大使馆也取消了原定周五在华盛顿举行的庆祝法美历史的晚会。法国海军一名高级军官在接受美国《纽约时报》采访时证实表示，晚会原本旨在彰显美法联盟的牢固性，但鉴于美英澳三国新的安全伙伴关系，再举办这样的活动是荒谬的。对于法国方面的回应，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紧急灭火。他与国防部长奥斯汀以及到访的澳洲外长佩恩及国防部长达顿周四举行记者会时，安抚强调法国是美国在印太地区的重要伙伴，期望与北约及欧盟在印太地区有更紧密合作。面对这么大的损失，法国当然是非常光火，而且这整个协议的过程和结果，那法国都是被蒙在鼓里，因此法国蒙受经济损失，受到同盟国的这个背信弃义，那他的整个失落感或者被背叛的感觉自然尤为强烈。欧盟方面也抱怨对美英澳组成新联盟一事毫不知情。就在美英澳宣布成立 AUKUS 后，欧盟周四公布了自己的印太地区策略文件，以增强欧盟在印太地区的参与度。尽管该报告有渲染中欧制度性对手的负面因素，但也强调了欧盟方面战略自主的重要性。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博雷利强调，美英澳新联盟是欧盟需要独立存在的一个新的例证，也再次迫使欧盟深刻反思战略自主的必要性。博雷利的新闻发言人当天进一步明确表示，欧盟将研究现有情况以及由此产生的影响，并将在10月18号的欧盟外长会上交由欧盟各国外长进行讨论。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发文称，美英澳新联盟把法国和欧盟遗留在了寒风中，敲打法国称其在印度太平洋地区的安全方面还只是个局外人。英国剑桥大学政治和国际研究系高级研究员马丁·雅克周四在推特上连发8条推文，挨个点名分析了这3个国家的窘境，认为此举无助于改善对华关系，还在西方内部造成了分裂，削弱了西方联盟。澳大利亚的近邻印度尼西亚周五也作出回应，认为此举将导致该地区军备竞赛持续，表达了担忧及警告。英美两国这个做法，等于就是对自己过去所强调、主张和奉行的准则完全的违背。这样的双标是无益于世界和平。随着美英澳高调宣布建立3方安全联盟 AUKUS， 人们注意到情报共享5眼联盟中的3眼已经开始另起炉灶，因此其余2眼加拿大和新西兰便显得愈发尴尬。加拿大环球新闻网称，总理特鲁多和加拿大其他政府官员拒绝对该国是否会寻求加入 AUKUS 一事发表评论。加拿大环球邮报也援引该国国防部长的发言人的话称，加拿大一直在关注相关国家之间的谈判，并将继续与5眼联盟伙伴保持现有的合作关系。报道还提到，美国曾多次警告，对于对中国不够强硬的国家，美国将停止与其分享情报。其中，在2019年，美国首次威胁要将加拿大排除在情报共享之外，除非加拿大对华为采取行动。而在新西兰，总理阿德恩周四不但称新西兰对加入 AUKUS 不抱有期待，而且对美英两国宣布帮助澳大利亚建造核潜艇一事，称新西兰不会解除数十年来的禁止核动力船只进入其水域的禁令，在这一问题上的立场没有改变。英国卫报称，这意味着就算澳大利亚在美英的帮助下获得了核潜艇，也无法驶入其近邻新西兰的水域。5眼联盟其实它的步调已经不一致了，特别是这个纽西兰，它已经相关的官员提出反对。澳大利亚拥有核动力潜舰，无疑对于南太平洋，特别是这个大洋洲的地区无核化，造成很大的伤害哦。那此举并没有办法这个协助区域的稳定，因此5眼联盟在这个议题上，它的裂痕已经是清晰可见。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
英美澳三国宣布成立一个结合军事与外交，名为 AUKUS 的新三方安全伙伴关系。那么对此您作何解读呢？其实美英澳这3个国家，一个在北美洲，一个在欧洲，一个在大洋洲，这3个横跨3大洲的国家居然走到了一起，结成了一个所谓的新的军事同盟。我相信对于这一结果，很多人都会感到相当的意外。而在我看来，假如我们了解了世界历史，尤其是了解了其中的逻辑关系，你就不会觉得奇怪。记得在最近半年来的评论中，我曾经下过2个判断。一个判断是，当美国总统拜登访问英国，跟约翰逊首相签订新大西洋宪章的时候，我曾经说过，我们要关注那个信仰基督新教从英国走出来，并通过殖民的方式建立了美国、澳大利亚、新西兰与加拿大等国家的盎格鲁撒克逊民族，他们才是当今西方意识形态与价值观念的真正开创者与卫道士。虽然拜登政府企图召集所有的西方国家来跟中国搞对抗，但从本质上面来说，所谓西方国家与中国的对抗，其实只会是盎格鲁撒克逊人，或者说的更准确说，是盎格鲁撒克逊人所创建的国家美国、英国、澳大利亚等国家与中国的对抗。而美英澳这次结盟，其实就是盎格鲁撒克逊人在印太地区的重新集结，因为他们不仅拥有共同的意识形态与宗教信仰，而且是同文同种同血缘，可以进行无缝对接。所以我们看到，美国的核潜艇技术只分享给了2个国家，一个是英国，另外一个就是澳大利亚。连法国、德国、以色列以及他们在亚洲的铁杆盟友日本与韩国都只有吃醋的份儿，因为人家是穿同一条裤子的。而这种现象也就提醒了我们，谁要是跟美英澳中的任何一个国家开战，也就相当于跟这3个国家同时开了战，这是我们必须要有的清醒认识。我的第2个判断是，当拜登访问欧洲，出席美澳峰会，以及准备拉拢德国与法国共同对抗中国，而德法2国表现得并不太积极的时候，我曾经说过，这意味着传统意义上的西方世界正在走向分裂，分成了以美英澳为首的盎格鲁撒克逊阵营，跟以法国、德国为首的非盎格鲁撒克逊人2个阵营。这次美英澳建立新3方安全伙伴关系的时候，居然没有通知欧盟，整个欧盟都蒙在了鼓里。欧盟则在昨天甩开美英澳，单独公布了自己的印太战略。还有澳大利亚公然撕毁了向法国购买12艘传统柴油发电潜艇合同。这3件事情就是传统西方世界走向分裂与互不信任的标志性事件。其实，美国在印太地区已经建立了好几个各式各样的同盟，那么为什么他们还要跟英国与澳大利亚一起成立 AUKUS 呢？这个问题问得很好。我个人认为美国这次在外界毫不知情的情况下，突然伙同英国与澳大利亚建立所谓的新3方安全同盟，实际上是拜登政府在极度失望与愤怒之下的所作所为。这背后首先反映出的是他们对于五眼联盟这个情报分享机构的不满，尤其是对新西兰这个国家的不满。美国一直想把五眼联盟转型为一个专门针对中国的反华组织，但是或许是因为明白了自身实力不够，又或许是因为舍不下跟中国的经济合作关系，新西兰还有加拿大不像澳大利亚跟得那么紧，跳得那么高。正是在这种情况下，等得不耐烦了的拜登政府才决定另起炉灶。第二，这反映了他们对日韩，尤其是对韩国的不满。早在20年前，美国就动过要将美日与美韩2个单独的同盟捏合成一个大的美日韩军事同盟的心思。前总统奥巴马甚至为此费过不少精力。拜登上台后，在外交领域内做的第1和第2件大事情，就是把日本首相菅义伟与韩国总统文在寅请到了白宫去，企图再度撮合这件事情。但是由于种种复杂的历史与现实因素考虑，
在组建美日韩同盟上，这始终表现得三心二意。那么正是在这种情况下，美英澳三国才决定站出来，成立所谓的新三方安全同盟，以给日本，尤其是韩国做一个示范。第三，我认为这背后实际上还反映出了美国对印度的不满与不耐烦，因为在拜登政府的软硬兼施下，印度虽然同意加入印太战略，但是在组建美日印澳四方军事同盟上，这始终处于了观望状态。这对于急于推进印太战略的拜登政府来说，真的是是可忍孰不可忍。所以我们看到，在已经有了美日印澳四方对话机制的基础之上，美英澳再度叠床架屋，成立一个什么新的三方安全同盟，而且明确表示这个同盟成立的目的就是为了促进所谓的印太地区的和平与稳定。我认为第四，这背后还反映出了拜登政府对欧盟的不满。拜登上台以来，在外交领域努力的重点方向，就是企图说服欧盟不仅要加入到印太战略中来，而且要继续接受美国的领导。然而欧盟不仅不愿意跟在美国后面一步一趋，而且另起炉灶，公布了一份自己的印太战略。所以美国这次成立新三方安全同盟，压根就没有跟欧盟打过招呼，明显有报复欧盟的意味在里面。另外，我注意到外界认为美英澳建立的新三方安全同盟有可能是亚洲版北约的雏形。对此，我的看法是，美英澳会不会把新三方安全同盟进一步打造成亚洲版北约？接下来我们只要关注日本的动向就行了，看看日本会不会加入这个同盟。假如会，那就意味着美国的最终目标就是要打造亚洲版的北约。好的，谢谢刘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